走吧，继续做支线。我们今天先把支线解一解，任务就是这些支线解一解，看会不会比较简单一点。大家都爱豆子，要22级嘞。先把那个解那个什么，习得尼的应该是可以增加车子改装一些东西吧。我看一下这个绝景照片，好像也颇远呢。先去比较近的地方。像武器店长展现狩猎技术，这个应该是最近的吧？对不对？我们走，展示狩猎技术，打倒换甲兽。我们要去打仗了。这里有一个停车场，我们直接开车过去会不会比较快啊？还是直接用走的？我很怕那个峡谷走不过去啊，用走的还走不到。走，自动驾驶到这里哦。这附近都没有地点呢，从任务地点挑选好了。3分钟后，对不起，要开3分钟啊。この町の人たちってなんかすごくフレンドリーじゃない？誰でも挨拶してくるし、驚くわ。每个人都在打招呼。インソムニアはそんなことなかったもんな。小镇很热情呐、啊。可是小镇没餐厅呐、啊，令我讶异了一下。那个是餐厅吗？感觉不像。等一下，我要播放音乐，继续听我的泰十三原声带。他们会因为那个音乐不一样，然后动作会不一样吗？好像也不会。好酷哦！都在开车，这是 RPG 游戏啊。正统 RPG 游戏，其实大家说的正统 RPG 游戏，有时候因为现在已经无接缝了，就是战斗画面无接缝嘛，对不对？只不会进入那种战斗画面，然后回合制的。不过我觉得这个就是正统 RPG 游戏，可能跟大家所谓的正统不太一样吧。这个是那个陆行鸟的基地吧？如果我用走路的，好像过不来。你看这里有一个峡谷，所以我们要开车这样绕一段。他们没有在这边盖一座桥，导致我们距离有点远，有没有？其实很近呢。真的蛮漂亮的。好啊，好啊，拍照。我也要拍。真的蛮漂亮的。绝佳拍摄机会。后面那个是什么东西啊？感觉也很酷哎。什么气爪氛痕？転換にはなるな。好了，先停在这里啊。等一下，我们要去打仗了。绝佳拍摄地点在哪里？下面是不是有一个宝箱啊？
不会在洞窟里吧？先过去看一下，我会不会跳下去回不来了？哎，这里耶，密银关节。等一下，密银关节不是任务吗？改造这个，密银关节，没有，对不起，没有。绝佳拍摄地点在上面，我跳下来跳不上去了，啊，完蛋了，跳上来跳不上去了，能直接用飞的吗？不行欸，可恶，没有其他地方了，啊，可恶，返回到车上，可恶，跳下来。跳不回去了，拍照地点就在这而已。この辺で撮ろうぜ。いいね。ここで撮るよ。又有新相片了。哟。じゃ撮るよ。哎，曝光过度了啦。那个曝光不要这么重好不好？是我的画电脑画面太亮吗？我每次都觉得它曝光有点多哎，调暗一点行不行？颜色才饱和一点，白色的东西太多了。好了，搞不好是我的，搞不好是我的电脑太亮，有没有？继续做那个任务啊，这个嘛，15级的重启自动驾驶。今日の天気は快晴だ。気温も上がりそうだな。自带美机，曝光多才浪漫，浪漫的头啦！啊，看都看不清楚，也色彩不够饱和。快到了，快到了，很快就可以打倒装甲兽，没问题，就停在这。我们要去打装甲兽，一 go。装甲兽在前面200公尺。哎，这个是不会那个就是装甲兽吧？就是那个看起来硬硬的，冲过来了，来了！哎哎哎，没有丢到。我以为我闪掉了。伊格利斯，库拉迪奥。Nice！ 不要让他跑了！哎、欸、哎、欸，他们真的会，我应该要一只一只解决。哎、欸，又被撞了。哎呦，打死一只了！一只一只来。等一下，我应该要装备一下魔法，对不对？哎咻，魔法暴雪。死ぬんじゃねえぞ。哎呦，哦呦。哎、欸、呀！我跳起来刚好被撞了。嘿、欸，我治疗一下好了。又一只死了。哎、欸！我要人救援了。
我自己来好了，尽量吃有没有？我觉得这个治疗药剂尽量吃，感觉好像没有什么损失哎、欸，反正治疗药剂这么便宜。伊格瑞斯，慢啊！どうした伊格瑞斯？新しいレシピを思いついたぞ。想到新食谱了，装甲兽的肉。哇！所以我们打倒装甲兽就好了。哎、欸，这个不是我们要打的装甲兽！哎、欸，干嘛这样？哎、欸，装甲兽，刚刚那些不是哎、欸？那、啊、不然还有哪里？新食谱？哇，里面的才是！何必呢？要来了，又要再打一次哦，又要再打一波了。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我觉得换个武器好了。修罗之刃有比较好用吗？正宗。好啦，用这个啦，用这个啦。先等你下去了啦。哎、欸，按错了。哎、欸，没插到。亚洛，哎呦！哎呦！我打太凶了，有没有？打太凶了，这一招不能一直打，这个打了会吃生命力。这个没有这么好用，对这一只啊。换正宗看看。哎呦，正宗！正宗好帅哦！阿姆奈，奈斯，我继续吃补，我看一下有哪里。有哪里可以防御？哎呦！我躲在角落。哎、欸，这里没有办法躲，这里没有办法躲。I'm nine， 真的就补品一直吃哎、欸，哎呦，很爽。结束了。哎、欸，我觉得这一把正宗真的很帅哎、欸。这一把正宗真的很帅。好了，打完了啦，不要抱怨。我们既然都出来了，就顺便做其他任务好不好？日渐成熟的磨刀技术。我现在在这里，这附近有没有什么其他任务？好像没有哎、欸，都颇远。想说人都出来了，就一口气
好了，先这一个啦，这两个好像比较近，好像在附近的感觉，有没有？老旧陷阱，一个是在这里，哎、欸，也不是哎、欸，一个在这里，一个在这里，好，先去这一个好了，这个比较近一点，都出来了。瞬移就是，哎、欸，等一下，差点劫走了美丽的空瓶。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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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人队，人头赛又打了。有余的相手，打呢？我应该锁定一个。しつこいやつは嫌われるぞ。おしゅ。いい感じだ。好了，打死一个了。我挑，我打死你。还有哪里？我打！哎、欸，怎样？他怎么倒地了？你怎么就这么倒地了？哎、欸，竟然没打到！来一个贯穿弹！暴风扫击，好了，解决了吧，结束了吧。结束了吧。ノクトはそれなり。哦，这个尾巴还在动哎、欸，尾巴还在动，走了。把那个武器换回来，我有空应该要买一下新武器。怒火剑有71耶，那装怒火剑好了。前面还有1公里，很像节奏游戏，不是很像动作游戏吗？就这个。準備はできているか。Let's go。这首歌已经播一阵子了，换下一首。你看，连一分钟不到的时间都要看书哎。哇，这个要塞是什么？发电厂之类的吗？哎，这里有一个市集哎，停在这里啊。休憩しようよ、休憩。だな、喉乾いた。よし。やってこうぜ。这里我之前有来过吗？这里有没有商店啊？哎，有没有那个吃饭的地方？只有这个商店而已，很普通的商店，购买治疗药剂的商店啊，补满啊。治疗药剂，尽量吃没关系。反正很便宜，50块而已。做任务可以买几十个，吃一罐就省一命，很划算。哎、欸，等一下，这里有蓝点哎、欸。
古老的铜板，这算赚了一点钱吗？这里只有武器店而已。武器ならあるぜ。どいつが欲しい？行空剑83耶、欸、下面有没有看到两个人在那边喂喂喂一直挥手，好好笑哦，好白痴哦，好白痴哦。有点好笑，在那边一直挥手，还霸气啊你！また来いよ。一直挥。哎、欸，前面是不是有那个啊？哦，这里可以骑鹿行鸟，这里可以睡觉，这里应该是摊贩吧？哎、欸。他们的摊贩都没有那个哎、欸，都不能交谈哦，只能睡觉。可恶，走了，害我浪费这么多时间。我想去做下一个任务。準備はできているか？あ、行こうか。不晓得古老铜板能干嘛，我也不知道。噔噔噔噔。我们是蔬菜猎人欸，新鲜蔬菜猎人，要停在这里，应该跟他租鹿行鸟的。さてどうする？走这里，这个人怎么了？車置いて帰るわけにもいかないし。修理车子需要套件组，刚拿到驾照，将修理套件组交给司机。我哪有什么修理套件组啊？没有，简直连路旁都有，路旁都有事哎、欸！我手滑了，不好意思。哎、欸，这里有蔬菜可以捡，是不是？哦，拾荒老人，赶快跟着我走，我们要去做蔬菜猎人，新鲜蔬菜猎人，而且动作要快一点，不然那个，等一下尸骸就出现了，等一下尸骸出现很恐怖哎、欸。前面有人，前面有人，就是他，就是他了。来跟你讲话。あ、おじさんから聞いてます。ハンターさんですね。収穫からお願いすることになります。あ、収穫？農場って言ってもほぼ町の外と同じなので、ハンターじゃないと危険なんですよね。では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打倒附近的穷奇。什么鬼啊？我们是要去收菜还是来打怪的？好了，算了啦，算了啦，真的叫我收菜我也不想。原来这里有穷奇在帮你，在帮你们那个、喔，在帮你们收割哦、喔。我被咬了，我来换一下这一把。穷奇针，这个很简单，这个很简单。哎、欸，又被抓了。好，打倒了，打倒了。我们要开始采了，取得道具任务。
欸，这个还没有。好了，可以回农家禀报了。頼まれた分は確保できたな。等一下，这里还有。果然是农家啊，到处有东西。尸骸不是僵尸。上一次的尸骸是铁巨人，不晓得这一次会什么。反正就是晚上才会出现很强的怪啦。如果你觉得你实力够的时候，你就可以晚上出来。不过不建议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ではこのまま店の方に配達をお願いします。一个男性，没有名字的男性，竟然都对我们呼来唤去，哎，好惨。这里还有亮点，美丽的空瓶。他们有事吗？欸，可以阅读欸。手记一初次任务。我往左边看看，又摸不着头绪，空空如也，挺好吃的。学会了新的食谱。就这样。好了，我们赶快走了，赶快走了。先去刚刚那里睡觉。快快快快快跑走！已经下午了，要晚上了。快！我们直接用传送的会不会比较快啊？直接用传送的会不会比较快？哇！尸骸不是吧？僵尸的尸啊？要念尸吗？别了吧，自动驾驶，从地图中挑选位置，这里，快速执行吗？否，这么近不要快速执行哦。是，自动驾驶到目的地。準備はできているか。あ、よし、行くか。蔬菜有多珍贵，你不会买看看哦？一个番茄100块啊！一个，可见那个水嫩豌豆有多值钱。我们到了，我们到了。我们今晚要睡在这，可是这附近没吃的哎。ノクト、薬類の買い出しは忘れずにな。哎呀，这里为什么没有商店呢？还是我还没找到？買い物でもするか。行こう。是我没找到吗？ノクト、来ないのか？但只也就都妈的呀。确认，这里有一个确认。哦。ダシカ地方で集落や畑を襲っていた野獣、通称被我击退了。スモークアイは野獣ベヒーモスの中でも被我击退了。これまでにも何度かハンターによって大規模な駆除作戦が行われていましたが、なかなか成功せずに。周辺地域の住民には不安が広がっていました。メルダ教協会の発表によると、今回退避四位老练的赏金猎人。特に地域への被害の報告もありません。他讲我们的耶。在讲我们呢。我要找一下那个啊，餐厅，这附近没餐厅哦，只有商店而已，好像真的没有哎。好啦，睡觉啦，睡觉啦。住宿啊。ノクト、今日こそ対戦勝負。年轻跟老练是两回事，老练可以从小开始练，你可以很年轻就很老练。年轻跟老练是两回事。噔噔噔！我趴的次数已经很少了，好不好？而且趴下来可以马上就救起来，很老练哦。这个动作他们已经练得很熟了。
この街、俺は割と好きだったぜ。这一张一定要的啊，这一张超好笑的。你看这个色彩拍的多饱和哦，可是对焦没有对好，奇怪，相机为什么可以对成这样？这个笑得好开怀哦。哦，这一张拍的不错哎。俺かっこいいな。这张好帅哦，这张好像在欺负弱小哦。这张也很帅啊。啊，この写真いいじゃん。でしょ？俺も好き。我喜欢这一张，保存这一张。好了，其他不用了。下一次吧，我现在还不太想骑。我们还要继续做任务哦，去下一个任务。哎，我的技能点数够不够了？100多了哎。动作、队伍、参数，我想把参数先提升一下。全体力量提升，没错，就是这个。接下来要全体体力提升，先把参数升满。打怪中还拍照，搞不好他的枪就有内建这些东西。我想要去附近蔬菜猎人武器店，妨碍进货的这个陷阱。刚拿到驾照的司机。準備はできているか？哎，等一下，我没有这个，我没有套件啊。先停下来，重新选择一下。这个我没有套件呢、啊，有套件我刚才就得了。自动驾驶，这个吧，进货的陷阱。看一下还有什么，目前没有了。这个是要拿到什么？大家都爱豆子，感觉就很难。哦，这些都好远哦，颇远的。热闹的河川更远，还是到这了啦，先到这里好了。这个区域我好像没去过。先把这附近的做完，然后回城镇可以一口气回复，然后可以去住那个 1.5 倍的，有没有？ 1.5 倍。换下一首吧。1.5 倍、欸，他到底在看什么、啊？这是什么点书吗？好像是直行哎、欸，直视的书写很少见哎、欸，全世界大概只有中文、日文、韩文有吗？因为英文一定不是直视的啊，英文一定是横视的。四书五经有点像。我们把那个太十三原声带全部听完一遍，就听太七的。快要到了，快要到了。等一下，有要经过隧道哎、欸！哇哦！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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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可以停车，就在这里哦。哎，这里有餐厅，我要进餐厅。哦，等好久了。クローズネスト行かない？またジャンクフードか。体にも悪いし、
吃多垃圾食物。そうね。我要到餐厅里啊。来。交谈。クローズネストにようこそ。ようこそ。ゆっくりしてってくれ。看一下这附近有什么好情报。多标一点吧。多标一点，看一下这附近有什么讨伐怪物。哦，这里也比较难哦。这里比较难，有什么吃的？肯尼鲑鱼。好了，不要了，走了。今後ともごひいきに。ナノット、これ見ろよ。なんだ？他会播什么吗？没有。要有新的东西才会播哎。欸，其实蛮有趣的。这里有任务，这里。レスタルムの店と交渉してんのはあんたか？ええ、そうですが。契約破棄かどうか聞いてくれって頼まれた。ああ。いや、品物はなんとかなるんですけどね。それを運ぶ道に昔使われてた野獣用の罠が残ってて危ないんですよ。所以要我们去处理啊。作業中なんですが、そうだ。取り外しを手伝ってもらえませんか？你也是奖金猎人ね。拆除。ちょうど撤去作業中なんですが、そうだ。取り外しを手伝要去拆五个。很远吗？200多公尺。要走路了。要走路了。走哦，男子汉的跑步。有时候我都很想开车过去，然后停在那里。哎，布朗特，行こうぜ。这样会不会很懒啊？先去开采矿物好了，开车过去停在那里。哎咻哎咻，我的矿我的矿，没事就采采矿，有没有？白莲呢、欸？其实采这些只是方便我那个是不是？改造车子而已吧。古い罠を探そう。哎呦，这里有老旧陷阱。哇，这音乐太惬意了吧？这里有陷阱，在哪里？哎，找到了，还好我没踩到。解除できたぞ。有五个哎，会不会越来越远呢、啊？我怎么觉得好像要骑鹿行鸟的感觉？他就五个就散布在这，是不是？哎，不好找哎。啊，我都没有在注意地板上的，怎么找得到？ノクト、これ見てよ。我来看了，我来捡了。豆蔻。还有一个。所以我要慢慢走。这里还有东西可以捡。巨鸟羽毛，巨鸟羽毛应该不能吃吧？喂，これ見てみろ。这里有一个，这里，哎，怎么是都根本就什么都没看到？外せたね。哎，真的什么都没看到哎！哎，藏得太隐秘了吧？再走一走，慢慢走。また頭痛か。你们还有看到吗？拆掉的会打勾啊！哎，这里有一个。哎，你踩到了，你踩到了。他踩到都没事哎。可见要魔物踩到才有用。
这滑った。手滑了，对不起啊。再找看看，沿着这附近找。ここは気持ちいいな。そうだな。应该这附近也有一个吧？感觉就应该要有。竟然没有。嗯，这里是不是？没看到啊，都没看到。再慢慢走一下。前面这个是吗？啊，只是石头而已。真的好难找哦。前面有一个蓝点，蓝点好找多了。我们才找到三个哎、欸。要修哦，这要找到什么时候？我们找其他树看看好了，树旁边说不定有。到底会躲在哪里啊？啊，你们能不能帮我找一下？只有我在找，很累。你们能不能帮我找？啊，旁边三个人。この辺虫が多くてやだな。軟弱者。哎、欸，这里有一个任务，不是我，只有我在做啊。旁边不是有一大条路？为什么那些货物会被这个挡住？谁知道啊？来咯，要做咯。大蜈蚣脚，结束了吧？虫，ダメだったよな。俺、俺、全然ダメだね。だよな、俺も。哎，我以为打完就没有了，想说找到四个了，是不是因为要结束了，所以才开始出怪？啊、这里没有哎、欸，那一定在这啊！来，乖乖的出来喽，不要躲喽！有看到吗？哎、欸，那个陷阱在你脚边，你都不一定看得到哎、欸。更何况放在这些树林中。我就觉得在这附近啊，没有其他地方可以放了。哎、欸，这里果然看到了，我过去踩看看，踩下去不会触发啦，不要紧张，完全不会触发。好了，都处理掉了。これで全部だね。もう安全かな。可以向赏金猎人报告了，又要打了，又要打了，有三只了，快点解决吧！啊，又被打回来了，结束了。越打越快了，哇！我好像没打出过三个 S， 对不对？至今没有，
我现在还在中毒状态。对呀、啊，旁边的路这么大条啊，你是不会走、哦，你是不会走、哦，搞成这样。哎、欸，这里有东西，巨鸟羽毛，所以这边有巨鸟出没，得车撞一下。哎、欸，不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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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车，我本来想说得车撞一下看会不会怎样，看会不会飞出去之类的，还是刚刚有扣血，只是我没感觉而已。刚才中毒啊！これでビーヌスさんと契約できます。那你要不要给我钱？もしレストルムに行くことがあれば、お店にもよろしく伝えてください。向店长的孙子报告。所以我们可以回去了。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れでビーヌスさんと契約できます。もしレストルムに行くことがあれば、お店にもよろしく伝えてください。よろしく。走了，要不要先加油？加油啊！花十块钱把油加满。好像不管加多少油都是十块钱呢、欸。那以后回去找西德尼再加油好了，这样他还会帮我擦车。我到底在想什么？嗯，从任务中挑选。我这附近有没有比较近的啊？我超远的，鹿心鸟也超远。啊，这热闹的河川也很远。这里有一个戴夫在这里哎、欸。有任务哎、欸，啊，这里也有一个任务，啊，这里也有，啊，你们都躲在深山里。精挑细选的照片，这里我有没有来过？準備はできているか？刚刚那里我有来过吗？等一下，先停车，先停车，先停车。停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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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下车。また徒歩。我从地图上选取好了，看能不能那个，能不能快速移动？这个我有来过吧？我怎么记得我有？是的，可以快速移动，太棒了！哎。超快的，有没有？你喜欢同一首歌，还可以一直重复播放，哎，还可以随机播放。有时候我都觉得，一款游戏做十年，这款游戏做十年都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不是没有理由的。哎、欸，不要下车啊！我们还要继续开了，继续往前开了。那个任务选择啊，就这个了。再往前开，开大概一分钟吧，这样比较快。哇，还要走进去是不是？我们到了，我们到了，我们要用走路的了。没有，在这里。音乐才刚放就下车了。嗯，对，绝佳的拍摄地点。哦，上面有海军？真的还假的？我只是要来拍摄而已。赶快做一做任务，赶快走人呢。
这个跳不上去是不是？快快快快快快快点坐一坐，把任务做一做回家。次の写真を撮りに行こう。哦，哎，这里真的很漂亮哎。那里有海军有没有？我们的车子是不是被包围了？不妙不妙不妙！终极万灵药，从南边拍摄，左边拍完拍南边。哇，这个任务真是真机车哎、欸！我们从这边过去会不会比较快啊？直接开车过去了啦。要打了。根本就挡住我，根本就看不到我在干嘛。好了，这个砍死哦。先行こうぜ。行こうぜ。走了。不是海军。啊，他就很像海军欸。有引擎的声音。他不会就下降在我的车子附近吧？不要这么贱哦。